以下台文欠货。欠货的意思是货无够额。货是啥物？就是咱肉破空的时流出来迄款红红的流体。货有几种成分，医学上把货分做水甲粒两部分来讨论。水货浆的部分占55%，内底有水分、盐分，也就是nat多利乌姆、卡里乌姆、卡鲁西乌姆；营养分，也就是葡萄糖、阿米诺酸、脂肪、胆固醇、维他命、荷尔蒙、甲抗体、补体等等。粒血球的部分占45%，有红血球、白血球、甲小血球。RBC 负责把送素送去各组织、细胞，互因进行新陈代谢通用。讲较清楚咧，送素是 RBC 内底的血红素所造来的。WBC 是咱的军队，负责消灭外来的侵略者，像细菌、甲病毒。小血球甲间血素负责咱皮肉破空的时做止血的工课。若照安尼讲，欠血毋就是所有的成分拢无够？无啦，咱人若欠用钱，拢嘛是欠迄款大张的，哪有人讲欠银角仔的？同款理由，咱讲欠血，就是 RBC 无够的意思。RBC 的机能是由 HB 来执行的，就是安尼。医学上就用 HB 的可暗度来表示欠血的轻重。一般大人 HB 的刻度是12 gmDL， 就是100cc 的血内有 HB 12克以上。照定义来讲，若欠到10%以上，就算是有欠血啊。欠血时有啥症头？轻度的欠血，咱无感觉有啥各样。这是咱的心脏血管系统会做一寡调整，拄开始心脏会加跳较紧，特别是伫咱出力做事、爬山、爬楼梯的时，等到欠血愈来愈严重，搁若 HB 达到7.5 gmDL 以下，就不三时拢会感觉心肝头噼噗惨。这个时阵，咱就会破心，嘛加增高亚线无力，有时搁会头晕目暗，会戆、头痛，搁耳孔鬼仔叽叽叫、拢拢叫，精神歹集中，暗时歹困，面色白泗泗，有的会畏寒，查某人过事袂顺，产道乌白出血，男性会较无查甫气概。English 是 impotence， 台语我甲号做阴泡。讲是安尼，毋过我嘛捌拄过一个患者，伊的 HB 敢若剩4 gmDL， 正常人的1/3。还阁有才调家己坐公车来病院，安尼你就通知咱人调整甲适应的能力有偌强。是安怎哪会欠血？人哪会欠钱用？我想，若毋是伤高开，就是较含慢趁。欠血嘛相像，咱爱知红血球一细球的生命嘛才120日尔，也就是讲，咱体内逐日拢有1/120的 RBC 会死去。同时，咱的骨髓制造 RBC 的工厂
嘛一工拢爱生产120%的 RBC 来补，才袂欠货。RBC 为骨髓出世了后，爱阁过几粒摆的转身甲成长，阁有维他命 B12 甲油松的帮衬，才会当变做成色有路用的 RBC， 通好送来咱血管内做工课。这中间，骨髓制造 RBC 的速度，阁爱受红血球催生素的管制。EPO 的分泌由药剂，就是肾控制。也有 RBC 内的 HB 嘛需要体质才会使质。RBC 食老，细胞膜会变较脆。经过悲壮的时，膜仔会破去，安尼 RBC 就渐渐袂消减，死去啊。所摆，咱通为两方面来讲欠货的原因。第一，生产不足，就是工厂甲原料的问题。骨髓的去互放射线、药物、蚊仔水伤着，骨髓本身生癌、纤维化、老化，都有可能造成欠血。无位的人体内欠缺镁12结合素，致使镁12无法度吸收。肠仔有问题的人，油松、镁12甲其他维他命 B 群的吸收拢歹，互 RBC 出世了后袂当生殖，变做毋食囡仔，夭寿早死。第二，受熬开，为十二指肠溃疡的人，常常会出血。大量出血的时，放屎会乌乌黏黏，佮臭臭，像胆仔膠。这大家拢知，毋过若少量出血，咱的番茄看袂出来，年久过深会欠血。查某人月经过济，嘛会造成欠血。这个就是欠血的基本原因。减有人血伤济，减有人钱伤济，拢有。后日才阁讲。